种细的盘子就可以收超多个。它就是可以收起来，又可以把它放回去，然后不用的时候就可以把它这样放在这里，就很方便吗？这样子。就是用档案盒就可以收盘子。这是我在我们的社团里面有人分享这个方法，这样收盘子的量比本来我用收盘子的那个小木桩还要收更多盘子，反正它很好收就对了。我刚刚已经试过，真的，看这边可以收这样子。然后这样子，重点是它很稳，它不会有那种要滚出来的感觉。我这档案盒是在大创买的，所以一个是49块。这样的话呢，其实买很多个也不会很贵。像这种小的，这种细的盘子就可以收超多个，有没有？可以收超多盘子。放这么多个盘子跟碗，现在才用了这一边，所以呢，用这个收纳比我原本用小木桩收纳好收超多的。看，这样从这边到这边，收纳量真的变超级多。然后它就是这样子，把插头放进来，这样它就可以固定在这里。插头的收纳器，这样子呢就可以拿下来，有没有？然后不用的时候就可以把它这样放在这里，就很方便吗？那这一栏呢，就是放一些比较没有那么常用的，比较多是烘焙的用品，像是那个6寸蛋糕模，还有我的饭团模。这锅子是之前想要去露营的时候，因为露营不能带太重的东西，所以才买的。这栏的话装那个洗菜篮，其实这洗菜篮就是 IKEA 那个洗菜篮，我之前介绍过，它很大一个，所以我一直都觉得有一点难收。
呢，完全都不会卡到。挂钩是我买的，可以挂一些小东西，然后它还可以收起来。你看，它就可以这样挂，又可以收起来，就是用贴的。对，所以也不用钻墙。可是呢，像这种贴的啊，如果是贴在油漆的墙壁上，其实撕下来的时候都是会有一点点伤到油漆的墙壁，这是不可避免的。之前已经讲过很多次了。它就是可以收起来，又可以，把它放回去。我已经偷吃了，应该是这一盒。对，我已经偷吃一半了。有一天早上太饿。第一层现在就放一些罐装的酱料，然后这边还是一样，圆形罐装的酱料。第二层比较空一点，第三层放一些酱料，还有一些蔬菜。哇，哎，不是刚有2瓶雪纺优，这边有8瓶吧？雪纺优格这个超级好喝的，它大小刚好可以装这个。所以这样拍起来非常的好看，蓝莓的还有草莓的口味，我非常喜欢这罐蓝莓的。然后它还有桑葚的口味。有时候自己突然跑出泡泡来。我现在就是要把这个泡沫的这个什么倒进去，它附的这个，它现在湿湿的，哦，蛮可爱。